来了让王府郎下打真美，打这两道真美到追问必须被围出来嘛。嘿，一个读书人龙江庆祝主帅帮忙，还能干理打动真美，这个主帅条没哈，帮那个忙，所以关键里那个做罪呀，当我得吃他的。吃子嘴里我来告状吃罪，那么王的写条不必，治理像工业上吃罪了，那么写条也是的，军教出的命令大罪，今天可要带过自己，那么那为这里是呢，我们呢见识不露真君子，那么写条里我来是呢，既然见识不露真君子，如此大罪怎能为父？那么乃是这在不放那。未必不马而匹，这些是马而归，不带个上马上去。那么写条也是在口言怒叫妇女上马，我小小呢预览天经值得审核。这样一来嘛，连忙写条提高了一步，才在门口里写条眼里摆出没那个事情。那么来到天津里发上马背，两队上过了个马背子结棍。金格、银格、三五马的朋友等等不一，我今年就问呢，那350后，你来两个我来让婆婆后期了，弄起这3万我的10后个，别弄错啊，弄错是要发比的，该还跟3后比，那么上头过了让是3分，你拉起跟3后比的，弄第四这个上面一声，哐啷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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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等我磕出去。老伯伯，你叫我唱胡子啊！我不太害听，白也白不起。你进步看，我不知道你不是有讲。你看他个在等地马相位有2句4句，老伯伯那还2句，这个上这个走啊！那么你去打，我不知道该打可打。老伯伯，我不知道你那还抄法。我一个农历啊，非抄来啊！希望你好好讲干嘛用手张开眼睛，用功精读。老伯伯，我们真教让你，我们来去打啊！别听我个台，我们等他给他口打。那么新吃的吧？这不让人开掉，这不让人开掉，这不让人开掉。我门口这个人来了开，大胆失望理想。哦哟，一座水，哎呀，一座水。人这个水哦，把那个水杯，哎呦，呱呱叫上女哦，两个块对上包围的金子，希望啊，有一个都读书一口，这个玩意写诗的分确个，他爷那是大真妹呀，大真妹嘛不当，那还让他吃嘴呢。实在你都不晓得，你让他吃醉了，谁是让他打灯没？可你吃子200醉，那么新吃个吧，又像老伯伯关在我个一高上7岁子了。王大为先叫不必么事里向个举止来的7岁了谁知你心大罪？人家为啥口下对过自己？哎呀，老伯伯个新人呐！嘿，老伯伯干我们俩表我应该不错呢。道理说你的还是定还该要，但是干不得改。我们来见识不露真君子。是此真家，更加为夫这个不法，你看未必白马一匹，这些是马儿贵。只说是此口言能够报你上一来天真值得深海。这样东西上水打上去都是事，别我们打上去把那位先叫拉起来来些泥光啊！但是甚至2声了，看个位先叫他几个动啊不动，还将神仙对不对大家感觉，那么的多人几个了一打王在门口里嘛，各位先叫眼里呢白，实在按先叫是屋里
该还里这个几句闲话，这个让你说实在个台词啊，个台词这样几句，讲出个两三闲话嘛，我就没事体，在里向闲草林少，今知个嘛你摆在天津里向悲伤吗？墓碑上想得来，其他的旁边过了那个鼻子尖尖乖乖，来把天津玫瑰这别弄错，给还一根三后笔，三后笔水中一只，那么来把规正也唱好在，第四在什么一在，口口振作拉起来，哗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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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账房里向才看下来。口里哐啷啷啷啷，个在等得来，看他们地马相位，家家出来的辰光，这里向那狗，谁与女人扶下马，谁又比大海的等我，我的账房里向喊出来。咱们都大家听下子，最是在起斗争没当头人，斗争没啊！最是在起斗争没，四个人，所以做主在规则里，你要缺一眼最是各位先叫女内姑要。谁这那个别保姆，但是这跟谁后比，这个两样么子毛起来，把两人子是一笔三项。气没考我是在临时最看他也在等，那么这在等的做主赛规则里，要看这个第四在什么一在。为啥？因为什么一在等浪向，我个是芦花堂三气最雨。本身是个气质，所以呢，你要看它也在等，因此叫最实在气斗灯美。我对谁的老黑斗灯美啥个人好啊！哈哈哈哈哈！做姿势没满意，这个玩意总是记性不错，分摊我的妹子啊，我对气啊，哦吼！只在看打出斗灯美，摆在厦门街里，大家是厦门街里找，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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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雨队追出来的人，我想我来了，来呀一啦，想我来了，没地最可。你主持人哪里啊？看上去还是怪正月干那斗灯美啊，哪是不在？神兄说说。哦哟，想我来了，那个谁人实在好，当一点来一点，当一点来一点，我看得眼出。等我来了，来，卫生间当出两三期，当出两三期。不，我为呀在高廊下看灯，看灯么得了呀，你也要看灯了呀。等我来了，卫生间，不，我为不样事体。等我来了呢，你要进去。哎，来家庭讲不进去吧，嘿嘿，今朝来不让来出去。苏三姐我朋友还是看我当着面啊，面出个是吧？啊，背让我当，不当不让我出去。哦，背也当啊，我是想大是给他厦门街里唔少当着了。旁边有点来灯，这看见来灯上像包了一本来货。来本浪向有一张煤店，不是哪张煤店，抄下来一口没有什么的，煤店是做出的那个做主赛不问人语，这是一门来货，忙正高浪向啊啦啦啦啦啦啦，跑出去嘛，耶，想我来了，晨光山里要来当这两台去，没功夫啊，哎，什么没功夫叫晨光山来当这两台去啊，没功夫啊，哎，你抄。你那不看哈个你？下午来了，睡觉不固定，腿子多，一本来货去的。这样是啊，分腿吧？分腿啊？大脑子的吃过。嘿嘿，说个大脑子叽里大文章喂。我们呢？你这里讲多少了？我跟你讲嘛，下午来了，辰光再来，当出来再去。那么你为的我叫没功夫啊？怎么来的哇？功夫来了的哇？那还是没功夫没来了噻你？哦哟，那这样收呢？那咱每天回去来看看呢？啊，那。那你说多少了？每天老小，
每天老小子叫不色而神，粗墨松汉，大神日一句。怎么个门呢？哎，阿武粗墨松汉是啥的？阿武粗墨松汉，是他上户。这个丁字粗墨松汉是啥的？是他的阿公。怎么还这个？一个是他公啊，一个是他父啊。公。是这个五功夫啊！哥们来兄下午来五功夫啊，啥个人？五功夫啊！不知道不想出来叫五功夫呀？不是人从我送还大神，你又去叫五功夫？做主噻，但是高浪向不用上噻，搿么来河边上一帮两个做偷山里的人才走起，一旦高浪向是该是个上市这个高你讲，老兄大浪起，大浪起，大浪起。哎呀呀，那个！哎，高师傅啊！在这里不娘开的嘛？啊！我搞得来吃个鞋子吧。哎，高师傅啊，我说得当山，我说得海椒，实在搿帮人啊，皮了，说个不听啊。哎，对不对？哎，另外啊，你到稍微送一送娘一娘，还是你高师傅难得出来看灯了，你都愿意啊？当然你高师傅不必中噶。搿朋友不会讲闲话，中噶。那么这个海人听到高师傅这样憋屈啊，你也中噶。搿看见外国人去带女人长面孔一摸，哎呦，来兄啊！搿张面孔我也做个啦。是个是呀，搿种闲话也难听。真是，搿么没啥可惜。那本来的为何？哎，既然你讲是做个，搿么神心得来，有心讲。加上去啊！搿么加上去。哎呀呀，那个！哎。大哥，你干个子哇？哎，看上去我还是不用上是吧？要么这个，我们来唱出两声子。这个男的他还有点水里头去呀！哎呀呀！你告诉我来看灯在嘛小小你到娘开的。啊，我是想都告诉出来看灯来帮了吃了唱的，是在想来唱啊！哦，啊来唱，你也唱的。少天也唱不出，主才代表海人毛毛，你都那看不出，把个娘都才是男人背了海个人，看到去真的两个五包了，一天也输定的。两个来唱，一唱嘛引人注目，看待我下午来了，看待下午娘娘，还有啥我的口臭帮手手，这个二五子得了粉饼的飞呀，弄起这个老皮龙。哎呀，妹妹子啊！哎呀，大姑子啊！哎，啥人要来看大姑啊？看在师傅眼到白噶！哎呀！你告诉我来看灯怎么小要你到娘开的？哎呀，妹子啊！哦哟，做两家的拼双当了，两家的了拼双当的啊！做主在非得要唱，我讲要少得个追问别关乎，等那粉饼白玉啊！去三个阶段，让那个烟眼里像起火了的氧气气不动水中长。哎呀有个啦，这个比姑娘样一样，再说俺不是忙忙去个，我晓得个，来弄这个关口，那么做出三个是一拼发的呀。这个你在那个地方，这么来去我吹，哎呀试看嘛，本地在府里看嘛，现在在做生意。当然，一个平台，我不还上去的。哎，可在内地做的呀，有一个平台上向，有两个女的，哎，我不还上去的。趁一个方便了，在台地上向，双枪说夫。啊，两位弟弟，我是乡来的，记得两腿驸马，可能上能楼去谁听？两个女的一口呢，两高头是中山两高头，有句闲话，叫英勇非英勇，女子非女子，从中国娘人上来，等到身体受尽了，再跟阿五子妈妈，哎，你上个吧，我在这台上，每天上个老师都领口灯，你呢，和你他看的，刚才是那个阿五子妈，哎呦，你来过到无心了还哇！出当西个女的，真正是后面就混来的。我来，
陪我对秋子不想，叫你我来，叫你说，叫你妹子不来个，你帮我上胡子，买这上台个呀，我们叫你妹子，你不是人我个阿哥，那么我们叫你周文斌3个是高低豆腐够1500两，那么介绍一做你的为的，你当作文就实在是啊，内部消息外头人不晓得的，大概一个废事哎，党不好不姓党，姓地，那你都搞本子我吃个党嘛是地个了。我做主山姓梅，梅做梅做领导，本正明姓傅，文武，周文斌姓寿，叫周。我现在讲了一个废事哎，外头你们听着不懂个，连你那股心中有数。这边阿五子在那个台边上弄起这个老皮火龙带子上头，哎呀手啊，说个手啊，那是你来过了，啊手啊，光比你不懂的。哎呀，手啊！哎呀，天走走的，当然会走起吧。再开出去，布朗西天嘛手也飞着。哎呀，手啊！哎呀，天走走的，当然会走起吧。哎呀，手啊！这个真气哦！但是阿五子妈妈，你在实地去来我哈，我不上来，你不走起的，我一走的你马上就要走起啊！怎么啦？你这娘的傻傻的，公公来哈，再真是我这个病人啊！说得对啦，你们听呀，这个缺的与我手上不虚，那这个干胡子，竟然我太懂的呢，真我太懂的呀！啊，我这有啊，当别谁呀？那么只有做你身上的人呀！喂，想我来了！太洞里面看人头，这个衙门辈子么去太太，这种乡下娘娘们正常在那路上排到地上啊，不开了！啊，我这想不了，你都当你乡下娘娘这个实配高女了哟，有什么好红？反过来嘛，再给他香蕉跟水3日，当起这个穷脚，在追问比毛毛。所以说你的你来过啊，那么还给他回去么黑上，那边放上哦，放置啥子我们给他杭州第一么伸手不认得个，但你讲两声闲话，哎呀是啊，我也看得出来，哎呀是啊，你也看得出我哦。没喊，那们都定心的哇，不过上我的话，房子里面。我在浪上买生意，现在吃不出来子，等晚上哈叫口了，现在我不要口了，这里手定生气嘛，多叮，最近变了浪口，今年的灯啊，比往年还口的多啊，所以让对的难。实在已经落着男人的相担子，人家家不注意，旁边的阿三志刚来的，喂，小娘娘。哎呀，看这个灯低头的呢，大概来做动作啊！哎呀，有旨意嘞！别客气，我们来说个种好个灯，你看这一动也不动。小姑娘，你还可以讲两嘴帮我听听。哎哦，那我们一定把绿在边放灯2米糊糊，这个绿在啥个灯啊？此乃是神狗是人灯。神的死人灯，台上广场，台下还有2个人来广场。哎呦，老兄，来得像3个人还来让看灯像，我少个老不两人呢，我应该不吃少啊。哦哟，来看这灯啊动，3动人吃毛动，一动也不动不出来看啥个灯呢？这地方就坑着我。来哥哥，看看南妈要啥你们养出来的动啊你？来动啊！这个不懂啊！来啊晓得我别介绍，来介绍，大家才晓得，我们家蒙古路里诸葛亮也叫白板的是吃的一只锅。哦，那谁叫白板的是？那么那家子白板的是我们大家亲门来的，说不是？
搿只一边把落在边放灯，两面红火，啥个灯啊？哟，搿种我不懂啊！十二个四人灯，12个四人灯嘛，台上向我娘娘说过在，你晓得12个四人灯嘛，啥个么子呢？啥个么子嘛？12个四人灯嘛，那这个随12样上天，12样上天嘛，有12句上衣淑女。哦，有12句上衣淑女，哎，那么我们呢，对个在这上兰蓉说个上衣淑女，叫兰蓉婆了思想里，女工女生郎，把个嘛，然后对郎拍上音，兔子不去高边出。龙喷龙还有上天爷，说大入打了在城里，摸黑呀，把日太羊毛出来羊身上，我生不了高腰身，鸡打着头走，狗打狗也看主人们，只头羊毛只不鸟啊带，哎，废话，喜吹啊喜吹，这个娘东在山得出这个生意去了，大不容易。这个吧，有真在不好的花来托喝，台上像个阿三一听，喂，小娘娘，我这个吧一讲12句上衣淑女啊，对呀，追人兵呀带出来是，哎哦，那是神出文悲喜哦，12出文悲喜，是呀，哦，不是上衣淑女啊，那么小娘娘。对于在灯廊下兰蓉啥个文悲喜？那天意兰蓉心女儿。吃见相为女郎织女来红你。不后老后偷吃你。俺是让魔王太子李三娘，这么龙年。
母你那把娘娘先听听母你那谁母养你那我生你那收集阿头养去阿你儿家狗被我生，那么记你。人破求之你那里当家下神医在讲我们台湾这个卧龙天起来，非白的事，就说这个江西这个，你也就去吃腿脚了。那了，下午娘娘没喝，神医吃粉白戏，那个18神医去上一说你我生活有高腰子，我看在时光么可能高腰子，而且的，你懂得啥？我也不错的。
来不错，来不错嘛，你错，你也不错，你来不错，你也不错，根本我不错，来不开口嘛，哪会错呢？根本你读两个当中终于一个错。我们呢，11个诗人在9年而已，哎，9年有个，干嘛说啊？我不讲个今年个，你讲个9年个，这个那个我不错，你不错，大家不错。听上去香雾娘娘蛮神的，那个石牌听上去刚刚结个。在本地是讲今朝风俗夫人，不动张动，侍女才帮着香雾娘娘起来，弄到路上上班。这，点燃火，点燃火！到不里做女的点一个上火，那也看看人流来，要侍女才风俗神地。干嘛在本地说跟那个在起啊？根本跟那有的，而且在想不也想有什么什么？哎呀，这哎呀，在本地是演过来么圈子，这看见对面来个朋友，手里向拿着一桶白西瓜子，一道追，一道看，那么一道来吃西瓜子。哎呦！哎呀，阿三！哎呀，我的乱，口等吃完西瓜子。哎，这1人吃子1人香，10人吃子10人香，8人吃子大高香。来，挪两来去吃。真，你这个一直都看门去。哦哟，面孔比小弟兄越来越奇怪啊！是。你去吃弄吧。哎呀，难听吃来了。来，你讲谁呀？孙子出来的都算包两的，让我说进来。哎。我听过人家说。来办理事，当然来办理事。在东北晓得了。现在的寡妇缺一招。哦。哎。哎。上头个对公民来吃的。哎。来今朝讲一个公民名字的喽，我不来吃西瓜子一粒。讲一个公民吃西瓜子一粒。要说。不是啦。这是这样子。我们讲一个公民讲3岁要吃那1粒西瓜子，我吃着不稀的。哦哟，那笨的啦！啊。别来人跟咱所讲的呀。那。来是要讲个什么？哎。有西瓜子一粒。哦，这个用法到详细个，现在有一个什么有西瓜子一粒。哎，这是味道。哎，味道。那。这在灯笼下。一个红面孔，一个黑面孔，一个白面孔，刘关张才有3结义而已。哎，一个。来，慢慢吃。003一整到了，那，这在灯笼下不水过海浪滔滔。啊，我要这个，不讲3水一粒，晓得的。哎，那，这在灯笼下20不水难困呀。哎呦，你们懂噻。哎，那。我讲一讲。哎，20不讲水的，39。那，这在灯笼下2岁108不香。哎呦，妹妹吃。这在灯笼上3差83万下高头。啊，这他话呀。这在灯笼下王肉杀人800万。你在那谁不能我不出噻？不知道不能想出那个手抽，不是3万下光头了，王肉杀人800万，100西瓜子人不800万个。哎，这个娘东山门里太亮了，不肯，如今么100才分我吃。哎呀，到周去等你高师傅一来吃。在本地说非面孔偏西瓜子吃，滚多样个的，也不自家了吃个。啊，你不自家看我不吃啊！哎呀，生意当然好，富士好的在本地是也过来的香蕉根是一口嘛，厉害个香雾来了。哎，那么风势人在，香雾来了个肚皮里向马克隆中才不懂个，与我去吃了，与我去吃。不晓得哪么的有点苦了，嘿嘿，你刚才把那个香雾娘娘了为啥？你现在把那个香雾来了么做主噻呀？你在做主噻旁边的侍女噻嘛，还有生弄过来。哎呀，香雾来了，哥哥，哎，那是香雾来了，哥哥。啊，我这可不2个人，那么你都别想哦，哎，我不让你看灯哦，也是火龙窝啊，也是西光山。来办理事啊！啥子啦？来山东来晓得管？山东来晓得个。我在衙门来着。衙门地上呢？搿搭一边跑4盏灯笼。搿个4盏灯笼下4个红面孔，搿个4个红面孔，说怎样人啊？认得了。啊。哪个来认得出？红面孔嘛，人家来
一些都管。哎，红面孔就是回来呀。哎，四个红面孔嘛，四个回来呀。啊是。我话啥子？你都从来份听起就有4个归来要的咯。怎么啦？哎，办的事啊。哪啦？这个在灯笼不是归来要。啥子不是回来呀？大家来讲这个归来要身上这个白了叫绯红色绿。现在这个红面孔身上像这个黄斑，这黄斑的红面孔还是不是归来要？哦哟，那不懂的。这个是像白绿白绿的呀。啊。我这来是的。这它是与领导的。介绍。这回来呀，体力行凶。回来要体力行凶啊！哎，你说俺说。那根本那还会是身上像这黄斑的呢。吃那个辰光啥个是红斑？那么你说呀了。这个脸上的天灰它不对。哎呀，翻颜色。这一边是黄斑了呀。所以可它是呢，也见回来呀，它翻颜色的。也是呀，归来要别叫这那个脸上能够天灰，你说翻颜色个白。没办法。哦，不是说啊，第二个不是归来要。那是红面孔，这是归来要。你看呀，归来要个当兵嘛，大家人家是青筋绿白，出头马天龙胆。现在这个归来要马嘛马不齐，胆嘛胆不挪，办嘛办不着，这个都当，那个百姓上像这么个女人，啥个归来要？那那是有道理的。那他是还有名堂的。这说。这别家回来要。啊，别家回来要。那还能为这别家个呢？我跟你说呢。这他是还有名堂。这回来要体力行黄山。那还去行黄山呢？阿哥不认得。阿哥不认得那么在那个黄山。那么两方头有没去讲？开些的吧。是啊。从里面不用光的。回来呀，这个大人的。一盘吃腿。一盘吃天。那么末年。3年。半年。这个说回来要。那是别家回来呀。哎呀，回来要弄得吃人当哦，这个人家别家回来哟。不是说。第3个不是回来哟。那是谁是回来哟？回来要个蛮子嘛，你想想这个叫清净。现在这个回来要日一高跳，有2个摇鸡嘛，回来要个蛮子嘛，不摇鸡嘛这。我们呢？有一开始2口高。说一下。雷会长，后来会3九里不2口高。3九里不可去。当地水里个不上不美，因为美过去，美这个里子不发出子，那都是来对的。那么，咋这么难呢？雷外的上次再上去的话，那么归来要呢？不对，为啥？渔民当的，叫中口我的。那么归来要种的啥呢？归来要在地上一口啊，你不可以买，吃了吃。哦。你不可以买是吃东西的。归来要不应该吧？要就我来做的嘛。吃了嘛，这高头上想一搞，那么来想，你不可以买市场想，还是有2根牙齿嘛。所以这它是渔民当的。介绍。这归来呀，比买子大。这个归来要跑在树上往下，谁不能搞买子大？这个乖乖。哦，再把你说。第4个谁比那不是归来哟？这那是红面孔，这也是归来呀。你看人家是个红双哇，地方是美有发脾气，倒是金刚骨，手指不头，脑膜这个水，红双嘛，那还是归来哟你。这那是那不中啊。有种人那分出去不嘛？我跟你说啊，有一次。归来呀，这个猪姑娘2号头让我吃来水。吃来水，我的猪姑娘再跟归来要说的。云上宫啊，云上宫。没呀，要有势在临人。那么这个回来要是这来水里那要去行了，这个要紧的。大概你知道，来点地方妩媚，后发刺激，身上像都是红上的衣裳，到了后头上去，那不是啥水，这吃里香，反正女动追欲，你不要紧的。这么原来那还有？原来不得了呀，事业退根啊。这个娘总在10句我是在雨根雨派事业七军不知道不里早上去个，这么原来哪里？这是光，这个归来也分析。归来有哪问题啊？我是天气说不了闲话啊。地发地美，地发自己，身上像打扫上的衣裳，都是分析。这是好有领导的。这啥？这归来呀，做法。归来要做法。当中的做事人听得了显得不去，就是关于那种人啊，不懂装懂，熬不实在啊，不是人啊。
了那高4个红面孔，4个归来哟。父母那是眼里的4个红面孔里下，5个归来哟，不拉黑。我说把那平平复的，你怎么想不来了？我自然不是的，没东西说了。啊，这红面孔嘛，就是归来药的。什么的？红面孔背是归来药。红面孔背是归来药。为什么？那么我们在衙门呢，像我阿五子，才是你做药。啊，你让你们上次没得说。哎呀，想我来了，嘿，我不是姓沈啊，啊，我叫不动，我那个朋友沈不动啊，哎，李老师，4个红面孔，4个归来药，头一个嘛叫归来药，到翻颜色个白，因为脸出太晚了，没办的是。红面孔到黄白，这个红面孔刚出来祷告，才晓得上台中莫笑工人法，马赛冲锋生意人，三块银放上铺。这出戏叫红方，三花人也是红面孔做王八。嘿，下午来了，那么在这三块银啊，三块银红面孔做王八。第一个，这别叫归来药，归来药确定当官。没办的是，这个红面孔百姓老大个女人，李天牛。生日的昆仑奴大气百动军，昆仑奴越晓得红霞，昆仑奴也是红面孔。这个想我来了，第3个叫归来要先蛮知道啊，归来要什么人讲蛮知道，可这蛮子里不干，没办的事。红面孔日为高挑，这个人空文见识大眼高，晓得平话对主真，这个是鸡人叫大眼高。不对，不对个啊！不应该回去这个，哎，鸡人的才是大面孔。对白的事啊，你为谁来？哦，你到西瓜里向看戏哦，三餐总归把面孔，实在鸡人啊，不是鸡人面孔了，一个手足手腕，这个红面孔鸡人嘛，立功得劲，大眼狗一个，这位府上不让律民，若不报警，让杀人。哎，你还晓得这个呢？但是要走出一个头来呢，啥人家？啥人啊？杀出一个14岁的。啊？哎。啥鸡啊？14岁的。哎，大眼狗是鸡人哟。这还得记得不得了。但是大眼狗的娘啦，各位老太太哈，打着哪里？你要求得儿子为心注意。那么老太太求这个闲话，不求吃的要口口实干，没用的。那么老太太规则地方人，真到还有办法到外头去帮看。这个种人力手臂啊，有自家的人听出来，求这个儿子啊为心注意。那么其中有一个地方人嘛，摆在了茶壶店里一看，个玩意到14，哎，像14万元都没哈。所以哪里呢？这个听出来嘛，老太太一听啊，就白纸儿子动过来，一旦听诗，因为14了，中小阶级啊。都是汉日记录，那么听诗，那么个14岁上是个中人啊，将来虽反对下意，虽人真经，气然灭日。是个鸡人啊，一吹百年，五谷养坏的谁人羡慕？到五谷鸡人呀，那当时鸡人的面上是鸡人们俩有光火啊，听着你报酒时那个酒气声来哐哗。把他一部宝剑跑过来的水，如果石龙石王爷拉起来一宝剑，那么个石龙石王爷晓得苗头不对嘛，往着台阶上还走，走到台阶上嘛，到我公看宝剑，嚓一脚下来的，总是为哈
人没得分批上的，所以拿着不洗做，啪，一个台子一撇两股的，那个才对了呀。本来你是死的了，才用不洗做的。根本万一半招落到记者呢，那随时把那个记者动物给撇脱噻。这个你加有道理个呢，所谓动物狗是记人，这个呢，这个记人红一空。好，那么这个第四个呢？第四个，第四个，怎么来了？第四个，归来要做法啊，归来要做法。想我来了，这个我这第四个了。大个不归来要。那个包个包呢？包子我还要错了。那第四个红面孔红状，那个一水茫茫，你悲哀。大梦了走豆浆冰，大梦了走。下午来了，你刚才我一眼不错，这个呢，四个红面孔到处翻办的事啊，你也吃点药了。你想半个归来要不了还问？震动瓜，震动瓜，震动瓜，哇哒哒个大动荡，哇哒哒个大动荡，哒哒起哒起哒响，噔啪，老兄革命彩路灯雷雷，彩路灯啊！只在听见彩路灯嘛，哎呦，我过头，我给到杭州经常来啊，水文兵当我叫来的。说来说啊，你杭州这地方有些彩路灯，光质量上有名气，高桥来的高，台过来的大，西文来的南嘛，你不可不可。我耳朵里听得那嗡嗡口服机会，想不得今朝别别想我来了，别别想我来了，再背着彩路灯来啊！没好没好，可是我要到外头去看灯在反正就是毛毛啊，不但不懂干的，我要到前头看灯去的啊！对不对？让开的，对不对？让开的哦，吼！我是夹在地包的么水纸玻璃上挖发，对着摸出来，差名字了水滚开。彩路灯了到东王头来，大家才在东王头的两旁，欲有而真，只听得震动哗，震动哗，震动哗，哇哒哒哒咚哒，哇哒哒哒咚哒，哒哒起哒起哒响，哒哒起哒起哒响，震动哗，震动哗，哒把起那个震动哗，西起八起东起八个就不那还有这还有不是副高上，这副高上是红当当的像吊得来死人高上。因为该枪啦，象棋高手吃高，一是毛你的吊在吊不着。那么该接龙灯啦，동水爱这么象棋毛不着了，吊不着。这个朋友们搞内容，你想象棋象棋嘛，看得像是收拾的，所以红上当你想去吊一副来，那么人家靠的心心相拥啊，你干了嘿，人动哇，人动哇，人动哇，哇哒哒哒咚哒，哒哒起哒起哒响，哒哒起哒起哒响，这把起那个人动哇，个东西干起东西干个就不啪，这个还有不如过高上老兄口灯哎。起毛把嘎嘎劲，这微风开庭日家，么做出山么一人进来，一人进来，热闹可分明啊！但是今一片大燃灯，二水水燃灯，三星灯，四方平稳灯，五路财神灯，六国风向灯，七人八叉灯，八仙过海灯，九龙天使灯嘛，神秘毛毛，神秘毛毛。那英英
百姓们都在错。昨天本来是大明王宇的公，我两里个手不是杀得灵定，现在我院里总比嘛不必不干，不必不干。一个人呀是精，身边上不必整，眼目是在就么个菜戏文，个菜戏文，要是要杀人啊！谁本不认为，但是说房里个人，被个金阳高当好弟兄，两三年嘛都得功夫，都得功夫。大中军啊，这里这种王武十风的，潘经理就是西门庆嘛，风送杀杀，风送杀杀，要听下令啊。赵子龙现在当水明白，应该走到徐州带着就嘛好推张良，好推张良，好得你把子赢啊！到晚上，女子人落下一幕看，一直金龙井，上北要谁将军嘛好推上场，好推上场，一打包围兵。娘娘，这千金，如果今日哪有个人，我何必好将五大人的虚心之人，两心嘛非我去掉，非我去掉，谁是发黑的害人精？实在这里最龙与魔与根嘛大是大悲，大是大悲，不是人。后一生为应等。我为定天龙这个说，恨这个的嘛边边支支，边边支支，一说把可定，上身西天去是经，手上这里就不高于的根，都比高路，又像西边猛虎当成身本本，这本本嘛不必管啥，不必管啥。都被做一个我真经难，啥子叫做眼里日？准备才到西北文，我容我等了解放军嘛，看得仔细，看得仔细，哇哈哈哈哈哈哈！西呀外文，哦哟，这几才若等，杭州这里两百斤的人只用在七八斤嘛，海外期待，海外期待。来了高了人，咱们老兄说的好的，说的好啊！看得人人称赞，个个大海在浪海好，不要等到了看一个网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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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有来说，你到了看到不合的，哎呀，现在还没有老虎来的哟，咱们老虎来的。王老虎出来，那么王老虎出来讲最为人归家何为？